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去食下大愿。每一个人拢有一寡愿望甲心愿，就算讲是去食嘛同款。去食的生活条件无一般人遐好，所以伫神明面头前下愿，总是愿望会当改善生活。虽望人人拢有愿望，有人生的目标，毋过愿望若是甲现实的争差伤过大，是无遐尼简单来实现的。就亲像一个乞食，伊的愿望毋是要改善目前的生活，颠倒是想要伫短时间内发大财，所以去食下大愿是咧形容迄寡能力无够遐，煞下一个甲现实状况差真济，阁无法度去实现愿望的人。嘛有另外一个意思是讲，有愿望是真事常，毋过着爱照起工去完成，千万莫想要一步就飞上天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